大家好，我是马克。那经过前两集的训练跟练习，我们让两位新手有掌握到短钉课跟长钉课的技巧。今天这集的话，我们主要是做实战跟验收。Let's go。发球，我们是从下而上，球我们就固定放这里就好了。哦，那通常是直接放下去，所以我们就抓高一点，放下提打就好。来哦，有，跟手腕不要动。好。那我们现在要让两位新手来做实战。心情如何？太难了，有被虐的感觉吗？其实你的对手其实在这个球打的成绩就已经4.0以上了，就是他们那两个，所以被虐是很正常。在打球的时候遇到一些实力不平均的状况的时候，我们就是要练防守。防守其实是可以改变赛事的一些局势，因为你球速没有人快，爆发力没有人强，可是你防守比别人好的时候，你会慢慢把主动的优势抵消掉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那防守的部分是用在什么时候？我们要上网嘛。那上网正常人的爆发力有可能没办法直接到这里，那我们有可能只会到这里，离网子还有一段距离。那我们就是看到球，我们都是顶住它，拍面我们就朝着对手。那我来示范一下。来开始，你要看球啊，好，你要看球，不能怕，好，这种东西不能怕，好，顶出去，没有，顶出去不是用手腕哦，哦，不要急着挥，看准球，看准球，对，要看准球就把角度再做大一点，哎，不要让球过了你的身体了，对，哦，低的，哦，低的不是，不要变成三七步，扭屁股没有用哦。来，哎，还没球还没到，就已经反应了。哎，佩璇，你再多练几颗。好，来，重点刚刚再想一下。对，好，真的，哎 ，nice， 怎么休息一下就开窍了？在旁边领会。他是旁边领会型的，不是实战型的。来，好球，对，再来，哎，真的哎，旁边有什么魔力？哦，也是一样啊，顶住，来，哎，好球。对，再来，好，你是捡球型的，捡球会进步，哦，厉害哦，来，都进了，又这样了，哎。这个抢得很迷幻啊，真的是选择我的。那我们刚刚跟别人对打实测结束了，三堂实测练习，你们觉得皮克球简单吗？简单，
简单。真的吗？还是我教的好？想要看更多有趣的实测，欢迎。你好 ，K， 我再一次。再一次，好了，想要看更多的有趣实测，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。想要看更多有趣的实测，欢迎在下面方留学给我们。是吗？要不然你先看看。想看更多实测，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。哦，想看更多实测就好了。好了。想看更多实测，在下。所以不是台词的问题嘛，是人的问题啊。想看更多有趣的实测，想要看更多实测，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。听准了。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开启小铃铛。